Hello， 大家好，你们听说了吗？佛涛最近又推出了新的洗碗机。上次 video 我们测试的是中阶版，现在有来的一个经济版，还有一个更高级版。之前 video 呢有提到佛涛的4种管理，这台也是有，只是它的容量是100ml的12套件，听起来很小是吗？其实它的容量很大。既然说的那么厉害呢，其实效果如何呢？今天我们就来测试最为真实的效果。首先我准备了一些碗具、杯，全部都沾上不同的酱汁了，而且前后全部都已经沾满了。我们现在呢，把所有的各种碗具全部放入佛涛的洗碗机，我们来一起见证奇迹吧。首先打开开关键，选择 Heavy Wash， 再选择 Extra Dry 和 Storage， 就是深度清理、加长烘干时间跟内循环烘干。哇哦 ！OK， 经过数小时之后，我们来看看效果吧。你拉开，可以看看里面的腔体，全部都是已经完全干了。这里面的碗呢？非常的干净，它的碟也是洗得很干净的，后面也没有污迹了。然后这些也是非常的干，然后再看看上面，小碗也是洗得很干净，杯也是完全干了哈，没有一滴的水。而且碗呢，可以持续放在洗碗机里面储藏长达96个小时。另外，抽油烟机的滤网也能放入洗碗机清洗，这是前后的对比。佛涛经济版已经有这样的效果了，中阶以上更不用说，肯定更强大。以上都是消费者常问的问题，佛涛还有更多的隐藏功能。如果想要了解，可以上门任何我们佛涛的 retail store， 现场会有专业的人士为你一一解答。好，谢谢大家。